体健美带来的是我身上这一套棒球套装。这款棒球套装呢，我们主打的是休闲运动风，设计呢会变简单利落些。主要呢，我们是在这里做一个大大的爱心。现在我穿的是 M size， 然后裙子的部分呢，我穿起来是刚好合身，然后上身的部分里面是 oversize design， 所以还是稍微看到宽松一些的。前面这里呢，它是做了这一个按钮的 design， 我们只需要稍微用力一些把它按下去，纽扣就可以把它扣起来了。浅蓝色呢，整体呢看起来呢就更加的显得活力还有年轻。我本身呢现在穿这个是 L size， L size 来讲呢整体舒服干身。棒球外套呢，姐妹们呢，如果你们想要直接把它当上衣穿，不要搭配背心在里面也是可以的，直接把前面的纽扣都扣起来，或者呢，可以像我这样，我们是直接里面穿着一个背心，就这样子搭配，把它当成一个外套。这一款套装呢，我们呢就是采用了厚身的罗马面料，所以呢，整体呢你穿起来呢，绝对是冰冰凉凉又好穿。裙子方面呢，你们可以看到呢，我们就是做了一个简单的设计，但是呢有加了一个小心机，就是呢在裙角这边你们可以注意到有做了一个开叉，里面呢就是完全是裤子的，我们呢配合了上面这边的螺纹设计，所以呢在裙角这里呢，你们可以看到我们做了一个圈圈的白边在这里，就是你无论前面或者后面看呢，都是有这一个边位的哦。